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丽丽厨房，我是丽丽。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能放上1年的香椿酱做法，即使放1年也不会坏，香椿的香味也非常浓郁，用来拌饭、拌凉菜，或者是夹在馒头里吃都非常的香，而且做法非常简单。一起来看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做香椿酱，首先要准备好香椿，先用剪刀把香椿叶子剪下来。根部和杆就不要了。清明前后的香椿，正是最嫩、最鲜美的时候。如果错过现在的香椿，等到谷雨之后再吃的话，到时候香椿已经老得嚼不动了。喜欢吃香椿，别再舍不得钱了，赶紧买点尝尝鲜，享受一下春天最鲜美的味道。这里的香椿不需要太嫩，稍微老一点，味道会更浓郁。看一下，就是比这种嫩芽稍微老一点的，但是这个梗呢还可以吃，红油香椿、绿油香椿都可以。如果梗太老，就只要叶子。把剪好的香椿放到菜篮子里边。很多朋友用香椿做美食的时候，都是简单的清洗一下就可以了。其实呢，这样做是错误的，因为香椿是长在树上的，不好打理。有的叶子上会有鸟屎或者是虫卵之类的，简单的用清水清洗是洗不干净的。全部处理好以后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盆清水，往里边加入1勺食盐，再加2勺食用小苏打，用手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食盐和小苏打溶解。然后把香椿放入盐水中，用手抓拌均匀。抓匀后浸泡10分钟，泡除香椿上的杂质和虫卵。10分钟后我们再来清洗香椿，给它好好的清洗一下。这里加小苏打呢，小苏打属于碱性物质，能很好的去除香椿上的虫卵和杂质。清洗一遍之后，给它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另外一盆清水中，给它多清洗几遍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放到菜篮子里边控干水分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块生姜，先给它切成薄片，再切成姜丝，最后切成姜末。切好之后装入盘中，再准备几瓣大蒜，先给它切成蒜片，再切成蒜末。喜欢蒜香味浓郁一点的，就多准备一点大蒜。切好之后装入姜末的盘中，锅中水提前烧开，往里边加入1勺食用油，再加2勺食盐，用铲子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食盐溶解。然后把香椿放入锅中，给它焯水2分钟。香椿芽含有大量的亚硝酸盐和硝酸盐，对健康不利。这里加食盐呢，可以提前入一个底味；加食用油可以锁住香椿的营养，让香椿保持翠绿的颜色。焯水的时间不要太长。放入香椿后变色即可，然后用筷子夹出来，放入一个没有水的大碗里，先放一旁晾凉。下面取出炒锅，倒入少许的食用油，油热后把姜蒜末放入锅中，再加入1勺老干妈豆豉，开小火慢慢翻炒，给它翻炒出香味，一定不要开大火，大火容易炒糊哦。炒香之后，加入1勺红油豆瓣酱，继续用铲子翻炒，给它翻炒出红油。炒出红油之后，像这样，然后往里边加入1勺甜面酱，全程开小火，
再把甜面酱的香味炒出来，炒香后再关火，倒入一个没有水的干燥的大碗里。香椿现在已经不烫熟了，抓起一团，挤干里面的水分，挤得越干净，做出来的香椿酱保存的时间就会越长，一定要用力哦。然后放到案板上，案板上不要沾有生水，再把它切成碎一点的末。春天主要吃一点香椿，钾、钙、镁元素丰富，维生素 B 族的含量在蔬菜中名列前茅。它味甘性温，春天多吃一些，对身体好处蛮多的。如果太大的，还可以像这样再给它剁一剁。剁好之后，放入之前的酱碗里，然后再根据个人喜辣的程度，往里边加入辣椒面，能吃辣就多放辣，不能吃辣就少放辣。最后再加入一点花椒面，然后向炒锅里多加一点食用油，食用油我们最好用豆油，开大火把油温烧热，放一根筷子下去，周围能迅速起小泡泡，像这样就是80%热的油温了。然后舀出2勺，先把辣椒面烫香，辣椒面烫香之后，再用筷子把所有食材搅拌均匀，然后剩下的油分2次泼进来，泼好后先用筷子搅拌均匀，再接着第2次泼热油，再次搅拌均匀。哇，好香啊！然后往里边加入1勺高度白酒，起到杀菌的作用，再加入食盐。如果近期能吃完，盐就少加一点；如果近期吃不完，可以稍微多加一点，这样保存的时间会更长。最后把它们搅拌均匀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个留言和每一个点赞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，关注我一下吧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搅匀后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一个陶瓷罐子，这个罐子里面没有生水就行了。然后把香椿酱放到罐子里，全部放完后，上面的油一定要多一点，用油封住口，这样保存1年都不会坏。如果油少了，接触不到空气就会坏掉。如果我们近期吃不完的话，我们就准备一个密封性好一点的玻璃瓶，再把香椿酱放到玻璃瓶中，玻璃瓶同样要保证干燥无水，然后油也要没过香椿酱，用油来封面，这样保存的时间会更长。然后盖上盖子密封起来，放冰箱冷藏保存，放上1年都不会坏。这样做的香椿酱呢，吃法很随意，做好的香椿酱我们可以像这样直接夹馒头，或者是夹大饼，再或者拌米饭、拌面条，哇，那叫一个香啊，真的是太香了。喜欢的话就赶快收藏起来试试吧，这样做的香椿酱好吃，保存的时间还长。香椿马上就要过季了，赶紧抓紧时间买一点回来做成香椿酱，放上1年都没有问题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一样的美食视频。我是丽丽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